为着要鼓励民众看册，文化部有协助公共图书馆，读者只要借一间电子册，就会补助12块，予平台业者、甲出版社、各作者。有立委希望这补助调悬到15块，不过文化部讲这牵涉到地方的财政，暂时未调整。 为着要鼓励民众看册，文化部协助公共图书馆推出电子册借册服务的补助。民众只要借一间电子册，图书馆就有12块的补助，其中3块予平台业者，9块予出版社合作者。30立法院教文委员会在审查文化部114年度的预算，有国民党立委指出，目前12块的补助实在上少，建议文化部调悬到15块。 希望文化部能够彻底检讨这个策略，否则我们这个出版业倒成一团了，都已经是寒冬了。我觉得是冻结是要提出你们更积极的方法。但是有民进党立委指出，一寡毋捌看过出版业者刷得电子册借册排名赢过亲像亲子天下这寡出名的出版商，就烦恼业者利用无正当的方式冲跌约束提补助，要求文化部改正老旁。 我们怀疑这个借阅机制其实是有问题。那一旦钱变更多，如同柯委员争取到12变15，那漏洞只会更大。但杯主嘛表示，这影视作品的成功拢是徛伫出版品的基础去改编，也是创作，嘛建议文化部甲补助调悬。另外，出版工会指出，比起借电子册，目前民众多数要是惯习看纸本的，无论是电子册还是纸本，因拢希望文化部会当增加补助买断的方式，才通真正帮助到出版业。这个政策，我感觉是好的啦，可能唔通排挤卖断的一部分啦，安尼。借纸的，甲借咱这个电子的，差不多，咱电子的才差不多17%了，啊，无甲借纸的80几%呢。针对敢要调悬电子册借册的补助，文化部是回应讲，这牵涉到地方的财政，爱搁沟通重新规划，暂时未调整。也若买断的部分，文化部是打算运用变互电子册的预算，刷一寡经费过去补助。记者卢尚如、曾春尧台北报道。